这个国家队打完亚预赛。那么在这个比赛之前组建国家队的时候那么有些球迷一个记者乔帅就说了，他这一次征召这些球员的话那么为什么有一些国家队的常客这一次没有来呢？是因为伤病的问题。但是呢就在昨天这个全明星周末，那么这些好多球员都参加这个全明星比赛了那么我统计了一下，有这几位球员：苏明辉当时国家队的时候报出的是他有伤病全明星赛他打了15分钟。那么麒麟他在国家队是召他去了，但是最终的话是说他有伤病把他退了。那么他在全明星赛上打了26分钟。那么张镇麟没有征召，说是有伤病要养伤病，他在全明星赛上打了27分钟。周琦当时也说是有伤，他在全明星赛上打了4分钟。那么曾凡博也是没有受到征召他当时也是有伤，他在全明星赛上打了18分钟。那么这5位球员我觉得周琦这是真的有伤毕竟全明星赛上只打了4分钟，我感觉这就是象征性的去上去表演了一下。那么其他的4位球员，那么是这个伤病好的就这么快？因为这个和国家队刚打完比赛也差不了几天，这个伤病就好的这么快？还是当时组建国家队的时候有一些不能告诉广大球迷的原因？那么当时是真的有伤，还是乔帅或者是一些领导不愿意带这些球员，亦或者说乔帅想带他们，是他们自己不想来？这个问题我看完这个全明星赛的时候，我脑海里面想的都是这些东西。那么我想问一下这些球员我想问一下乔帅，更想问一下有关领导到底这个组建国家队的时候征召球员的时候标准是什么？那么如果说这些球员能够去参加这个亚预赛的话，我不敢说对上日本队的时候一定能够战胜日本队，我不敢说，但是最起码这一次参加全明星的这些球员应该就是国内最好的球员了吧，可以这么说吧。那么既然他们是最好的球员，为什么组建国家队的时候不把他们带上呢？那么这些问题你们心里面有答案吗？欢迎大家在视频下方留言。